外地的美女只管嫁入咱新疆，新疆男人都会做菜。大鹅，新疆终于又放晴了。今天我们来碧果农场，你看碧果农场变化大了，很美丽呢。农场也搞一个，今天来碧果农场土灶台搞一个铁锅炖大鹅，这都是来钓鲈鱼的，在塘里放了不少鲈鱼。这个正规标鱼的啥？是的，这边钓到过，钓6个。没有。我那天我那空杆塞都快塞上了，那边还有盐水。上杆钓6个。咦，你清蒸风灶都可以啊。俺们上新疆一打飞了呗。哎，咱高人在那，你们这钓鱼收费不？不收，除了鲈鱼收费，其他都不收。我土灶台我们自己炒，搞个铁锅炖大鹅。哎，可以。这都香了。你这鲈鱼有多大呀？平均来说1斤2两到1斤半。这价格都管掉。咦，那也钓上一个。鲈鱼好钓，这样。在这附近吃个饭，钓个鱼，带劲呢。看看咱中午吃饭的家伙。哦，都在这做饭呢。你这在屋里做饭不？我跟你讲，我下厨呢，等一下尝尝我做好吃吧。好，可以。西煮，西煮。成为别人的新娘，让我最后一次相遇。这个是白骨精吗？我是女儿国的国王。这游客乡现生条大白鹅，喂，有人，一会儿给你炖了，尝尝你味。智者不入爱河，铁锅自炖大鹅。这个任务光荣就交给你了。好，我给它撒好。因为不是烧鸽的。这天到下雨，菜谱有点糙。这老看别人做，自个儿自己做一锅，看被翻车了。外地的美女只管嫁入咱新疆，新疆男人都会做菜。这个锅一定要烧热，不然打锅。做鹅不放姜，咋炒都不香。姜给它煸黄煸香。好，下入大鹅。前面翻那个定个筋儿。今天鹅都是鲜鹅，不用烧水的。江蒸别烧肘子啊，炸屁股。还有炒干、炒汤，没事都可以到碧果农场来，自己体验一下做菜。但是呢，专门配合会烧火的，这个烧火的都不懂。人家恁大的老板，人家给你烧火都不错的，我跟你说吧。江蒸好好的烧火，给你留个鹅腿的。这个是一口的，可以不？可以，可以。这边让我们吃刘氏炒腊鹅，保证你们吃的忘不了。放点八角，放点发酵，八角坑我先吃大点，放点盐，放生，大葱，放点生抽。好了，广东那边都喜欢搞醉鹅，把点酒去腥，一定要用浓香型的。好，盖上锅盖，炖起49分钟。好。来，清风辣椒3点倒进去，4个汁儿。哎，我准备的香肠豆腐。你们那个颜色可以吗？给那大厨过两天。老何。看到这盘视频拜我为师啊！一份地道的西洋铁锅炖大鹅，就这样简简单单做好了，也怪简单的。不错吧？我的火烧的还可以不？搞个词儿，烧锅辛苦了。你火烧的可以哈？可以吗？这个汤泡米饭当之外的。你这是第一次拍自己做饭不？我做饭可以啊，我厨艺好得很啊。最金发的这店的这个签子。你看看有味儿。搁啥塞路？这个千岛真好吃。你看，下大雪的时候来搞一份这铁锅炖大鹅，感觉才好的。味儿焖的可以不？可以。这是吧？是正宗。你拍的最多，你吃的鹅最多。还可以。还可以。你能表扬上就可以了。要不然打这鹅打几分？可以搞8分。满分多少分？满分10分。你要搞咱满分，人家才搞满分。等我老了，每天炒一锅鹅，多了也不高。搁点面条子，给鹅上下面条，全当放烧的。来碧果农场里有鸡有鹅，周末了给带着小朋友过来，自己体验一下做饭，也还可以。
正好在这儿秋高气爽，天气也好。但是它那个灶烟顶来晚了肯定没跌。反正不好吃。下来朋友都学我这样做啊。我吃饭了啊。好，没跌了还挑。这里面的估计是全场最好吃。葱也可以，好吃，啥都好吃，辣椒也好吃，蒜苗都好吃。有味儿啊，这。没真有味儿。第一期做菜视频圆满成功。吃了还想吃。